Ces deux moments vont ensemble et va couler la guerre du temps à côté. Alors ça joue à la fin, ça le boule en vie. Ça me fait ça dans les guerres.这个时候，刚刚在立法委员里面为我们说话的赖世葆委员来到了现场，我们掌声欢迎他！掌声欢迎！各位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非常抱歉啊，我这两天重度感冒，声音出不来。 今天这么重要的场合，用破锣嗓的声音来跟各位对话，请各位包涵。但是，赖世葆的讲话声音沙哑，可是赖世葆讲的有道理，对不对？我们要家庭制度、家庭结构的改变，全民公投，好不好？好。我们看到这个题目，这个题目。 已经变成社会严重对立，变成世代的严重的一个斗争。这时候，总统蔡英文、行政院长林权，他们龟缩起来了，他们躲起来了，他们不见了。各位，这样的政府，我们要他干什么？干什么？各位现场，国民朋友受不了了。这么重要的题目，这么重要的题目，全民决定，好不好？ 有人说这个就要改个称谓，他不在乎。各位，我在乎。我的身份证如果通过之后，我的父母就改成双亲一、双亲二，我们的社会变成无父无母的社会，这个不能接受，对不对？各位，这个跟先进保守没有关系。 这是一个家庭价值、家庭结构这么大的改变，几百年、上千年的改变，我们要公投，对不对？所以，请各位，停止其他的言语，告诉所有选区的立委，家庭结构的重大改变，全民公投，人民做主，好不好？好。 我们靠到大门口，靠到大门口，跟我一起来。大门口。
停止审查，停止审查，打开大门，打开大门，公民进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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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亲爱的公民朋友，我们要坚持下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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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为了我们的家庭。即便只有半步，这半步都代表我们不容退让的决心，不容退让。我们拿着标语，我们再喊一次，打开大门，打开大门，公民进入，公民进入，我们请我们现场的公民朋友们，在这个关键的时刻，让我们有一点点理性的诉求。我们再次把掌声欢迎我们的救台盟的发言人。很多人都在问我为什么要反对同婚法案，我的回答是因为在里面我看到了许多的邪恶，而这个邪恶将会严重的影响我们的子子孙孙。想一想，为什么我们要让我们的孩子从幼稚园还是那么样的纯真的时候就要开始学习连我们大人都不见得搞得懂的多元性别知识？有美女段宜康他们说这是基于对同志的平权，如果真的是这样，那么我们应该从小就让我们的孩子知道在这个世界上还存在很多跟我们不一样的人，比方说他可能是在他的身体的外观跟我们不一样，或者是有些孩子从小失去了妈妈，或者是有些人他非常的贫穷到没有东西可以吃，或者是有些人他对于性别的认同跟我们不一样。然后我们会教导他，我们要必须以爱以平等心来对待他们，这个就是我们要的教育，而不是让政府去特别的编教材，然后从幼稚园开始教我们的女儿说将来我可以成为一个男生，或是教我们的儿子说将来你可以成为一个女人，这就是我所说的邪恶。因为同婚立法，它会让我们的反对变成是歧视，甚至他会认为我们会被判定是违法的。各位，我们可以接受这样的事情吗？不可以。以前我们的长辈常常说多子多孙多福气，这是因为父母爱子女是天生的，当父母老的时候思念孝养父母也是天生的，但是同一的人他们说孩子不是你们父母的，父母不应该要有养儿防老的观念，所以孩子应该让他尽情的发展去探索各种不同的各种的可能。
手，把我们的孩子当成是洗脑的工具。民进党说，如果不推出法案，他们就会失去年轻人的选票。国民党说，这把火是民进党点的，怎么灭火是他们的事。那么请问，台湾到底还有哪些的政治人物可以拿出你们自己的良心，真心的来对待台湾，真心的对待我们？今天我在这里，我首先选择对同运对话。同志们，你们争取最希望不是希望，就能够像一心一意一样，能让大家能够用向往的眼光来看待同性恋。结婚的时候能够像一心婚姻一样，能够得到大多数人的认同以及祝福。但是今天你们看看，在社会上你们得到的是更多的对立。请问这是谁造成的？是政府造成的。我宁愿相信政府，它是因为国德，而不是因为背后隐藏的邪恶的目的，使得台湾更多的异性家庭无法来支持你们。接下来我要针对小英政府，我在这里呼吁，政治必须具有道德，否则你的政府必然就会变为邪恶。争议这么大，你们甚至带头把人民带到街上去彼此对立。台湾因为你们而失灵得如此严重，这表示小英政府你根本没有准备好要把台湾带入同性婚姻的社会。没有准备好，有婚姻家庭，你没有生孩子，但是请你试着理解做父母的心情，请你理解我们现实如何的爱护我们的孩子。孩子是活生生的人，他是由一个爸爸一个妈妈所生的，所以孩子他拥有血缘血缘关系的爸爸妈妈，这是天生自然的事情，这是他们天生的权利，怎么可以用后来的法律来去违反这个天生自然的事情？往前走，大家往前走。我们经历过太多的案子，台湾因为滥垦滥伐，造成大自然的反扑，严重的伤害台湾这块土地。蔡英文总统，如果你继续放任你的部分区立委，一个没有具有任何民意的立委，让他们执意的、坚持的、跋扈的去推行这个违反自然的法案，那么我在这里向你保证，台湾民意的力量必然会像土石流一样。Yeah!
正义才是民意，否则真有我一天，三只小猫与三万人上街头这篇文章，不会成为媒体当天最高的点阅率。我们会产生共鸣，所以只要是认同我们的，你就是真大叔。喘一下矿泉水。
拿过来。还有没有？矿泉水，矿泉水。好，各位公民朋友，我们要坚持下去。这个时候，我们掌声。还要水。谢谢抢救台湾希望联盟。我们期待大家在这个时候也拿起了手机到他们的脸书按赞。我们谢谢救台湾的公民朋友，谢谢他们，谢谢，谢谢，是我们的心头肉，是我们的心肝宝贝，请大家坐好。刚才大家都有拿上手上的歌单吗？你要水，谁谁孩子是我们的心肝宝贝。民进党的大票仓，这些牧师，请你拢收台。